奸细。你才是奸细，你在宫里头只会给丫头提鞋、端尿罐子、舔屁公子。你捧丫头臭脚丫子，钻兰贵人的裤裆，你什么蛾子事都干得出来。奸细，你才是奸细。哎，咱俩都别争了，其实咱俩都是奸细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啊，是啊。不过陛下更信任我，因为我一口咬定皇上死了，你吞吞吐吐把差事办砸了。咱俩呀，是一个绳上的蚂蚱，要死都得死，谁也跑不掉。娘啊，我不想死啊。黄哥，记得吗？两年前咱俩还是结拜兄弟呢。都怨你，谁让你在皇上面前争宠啊，把我都压下去了，拿的银子比我们都好几倍，还得了个品衔，要不爷才不会舍弃旧主来伺候这姓杨的呢。哎，那是你先谋害我呀。慈宁宫老宋说你在老祖宗面前说我手脚不干净，给我下绊子。我什么时候说这个？这狗娘养的造谣，真的。谁要说假，天打五雷轰。哎呀，兄弟错怪你了。狗娘养的老宋两面三刀，把咱俩都耍了。皇哥，不管谁当皇上，咱俩呀、啊、都死到临头了。哥不想死啊。哥，哎，咱们逃啊。逃出去后咱不当奴才了，也置上几亩地，娶两房媳妇儿，咱们过太平日子啊。对，咱们逃啊！逃逃逃！哎呦，往哪儿逃啊？哎，那有个口子，我估计啊能钻出去。哎，哎呀，太高了！哥，你踩着我，你先逃。哎，好。哎呦！把我的肩膀都踩劈了！你怎么长这么肥呀、啊？哎呦，哥的卵子都割了，还能不净长肉吗？兄弟，让哥再来一次啊！哎呀！兄弟，哥是不行了，要不然。你先上去，上去以后再把哥给拽上去啊！啊，好兄弟啊！好，哥。哥，有个事儿忘了告诉你。什么事？慈宁宫老宋从来没有说过你的坏话。什么意思啊？爷的意思是下去吧你。来人呐，奸细跑了！来人呐，奸细跑了！
孙儿轻浮自信，酿成大错，致使干戈四起，社稷危亡。孙儿现在才体会到，先帝爷为何不愿做皇帝。先帝爷说的对啊，坐在龙椅上就是坐在刀山火海上。孙儿不配为帝，自请退位，求太皇太后垂帘听政，以止战祸，以安天下。丫头啊，玄烨不想当皇帝了。嗯，你说这天下人会怎么认为呀？是高兴啊，还是不高兴啊？苏妈不敢说，他已经不是皇上了，想怎么说就怎么说。禀老祖宗，丫头非但不高兴，反而又气又恨。主子不做皇帝了，天下不知道会冒出多少人来争帝位。主子是安逸了，可天下将大乱，遭罪的还不是老百姓吗？你听听，你还不如一个女儿家明白什么叫不配为帝呀。哼，你明明是六神无主，遇难而逃，弃天下于不顾啊你呀、啊！啊，不久啊，我的像也会挂上去。再过几十年呐、啊，你的像啊，也得挂上去，成了列祖列宗，在你面前跪满了皇子皇孙呢、啊。那个时候，你怎么能够和你的祖宗们并排列位？怎么能够面对你的子孙后代呀？嗯，走。蜡烛怎么都没你啊？啊，是啊，怎么回事？啊，怎么都没有鸟儿啊？哎，胡太医，当心太监作乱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哎，你快走！杀！我拿下！好，启奏圣上，叛兵攻入晋城，宫内太监造反，请太皇太后和皇上速速回避啊！别慌，这些毛贼该怎么办就怎么办，不必再报。这，你听见了吧？人
已经打到门口来了，你就是再退位又能逃到哪儿去呢？逃到边关，边关就那么安稳吗？如果他吴三桂真的成了霸业，我们还能够平安一隅吗？列祖列宗血染关山，方才统一天下，难道你就这样拱手相让吗？你皇祖母，叛兵已经到了，你还是先躲。你以为那些危难是在外头？不，大清国最大的危难不是那些叛军和太监，而是在你的心里。你五内如焚，六神无主，你是退位而弃天下呀！你呀，当年你父皇顺治就是败于自个儿的心魔，才使得半世帝王弃天下而去。难道你也要不弃后尘，重蹈覆辙吗？不要学他，要学这些列祖列宗，学你的皇祖母我。天塌地陷，岿然不动，日月星辰，唯我独尊呐。孙儿啊，你要是想打败吴三桂，首先要打败你自己，懂吗？过来，到祖母这边来。只要咱们祖孙俩不倒下，别说他一个吴三桂，哼，就是他十万个吴三桂也不在话下。丫头，开门去。启奏圣上，叛兵攻入晋城，宫内太监造反，请太皇太后和皇上速速回避。你们大家都听着，撤藩是我的意思，皇上是按照我的意旨去办的。今天就是有天大的事情由我来顶着。关于撤藩，他吴三桂撤也反，不撤也反，这都是意料之中的事情。大家应该坚信我们的大清是铜铸铁打之江山，只要咱们君臣一心，将士勇猛，定能够歼灭叛敌，永驻江山。列位臣工听旨，国都仍是北京，朕仍是皇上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哎呀，脱身，可东山再起啊！陛下，
陛下。听着，我等投降。谁是中三太子？敢出来！秃爷，小心，他们是诈降。传旨，将小毛子安葬在帝陵西侧，等朕升了天以后再谢他。这，太皇太后，臣知吾英雄罪该万死。世侄啊，我一直想把三公主配你为妻，将来呢，就让你世袭平西王之位。可是，你为什么要造反？为什么还要杀我？老祖宗，就在此刻。臣之仍然认为父王不该反清。父王虽也算英雄盖世，却不是朝廷的对手，更不是老祖宗的对手。但是父王决定举义，臣之只能与父王血肉同体，生死同命。而夜袭皇宫，取老祖宗首级，则是我们唯一的盛望啊！望老祖宗见谅。你有罪，可是你没有错。谢老祖宗。是这儿吗？孩子，快给老爷跪下。啊，就是他吗？是。啊，好。饿了吧？来，拿着啊。这个差事办得好啊，老蔡啊，在，到账房去赏他200两银子。这，哎呀，老爷，奴才哪敢要这么多的银子啊？哎呀，奴才下辈子也花不完呢。我喜欢这孩子啊。再说呢，往后你还要带着他啊，另外要管住你这唠唠叨叨的嘴啊，往后对任何人。都不要提这孩子的来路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不说万死也不敢说呀。老蔡啊，带他去领银子吧。这啊，谢老爷。啊，好孩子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丹丹。哦，丹丹。啊，咱们以后不叫丹丹了，叫红玉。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哈哈哈哈哈！
兵部夜报，武将吴应麒领兵70000攻占荆州，胡克柱领兵60000进驻长沙，匪首吴三桂则发兵12路分取萍乡、比邻、洞庭湖口，并昼夜打造船只，亦有北犯之意。安庆方岳乐，进寇大将军。郡王多罗顺，上奏称匪势正盛，以避其锋芒，坚守待机。哼，巧辞必战。其他大臣们有何方略？大臣们彻夜未眠，仍在上书房筹划。走去上书房。这。皇上，该进药了。朕已经好多了，不喝了。朕以为吴三桂虽然表面上气势汹汹，其实已到了强弩之末。该赢的他赢了，不该赢的他也占便宜了。现在到了难以为继的时候了。不过，朝廷现在也到了强弩之末。现在最需要的是数万精兵。如果能有这几万精兵的话，就能够势如破竹，一鼓而胜。圣上所言极是，可朝廷已经很难调出一兵一卒了。周培公啊，你不是善败将军吗？啊，善败者终必胜吗？你不能一败再败，全无取胜之道吧？臣正在苦思御敌之策。好，苦思，你们苦思吧。朕决定御驾亲征。皇上三思。请皇上三思。皇上三思。朕顶不了50000精兵，5000精兵总可以吧？啊，这朕亲自挂帅出征，上阵击敌，我就不信将士们不拼命。皇上，御驾亲征必须有两个条件，其一万不得已，其二征则必胜。天子乃国家的命脉，不到万不得已不可亲身赴险。天子一旦亲征，必须有绝对的胜算，因为皇上取胜是理所当然的，败却是败不起的。故臣以为这两个前提目前都不具备。恕臣无礼。皇上，您前日要迁都退位，今日却要御驾亲征，臣以为这两个极端都情出一脉，俱属轻率之举，万万不可呀。周培公，你不觉得自己越来越放肆了吗？去到内务府领20廷杖，让你学点君臣之礼。臣领旨。皇上，容臣把话说完再杖责也不迟。皇上，你深明帝王之道，古今罕见。你是天子而不是将军，您未必善于临阵布战。如果皇上亲赴前线，非但无助于剿贼，反而会成为将士的沉重包袱，令他们处处束手，患得患失，还得分兵护驾，将剿贼变成演戏打给皇上看的。得了，那20廷杖先挂着吧。不过周培公啊，你是有才，但也有刺。谢皇上鼓励。微臣啊，就是欠揍，不过这个揍啊，早晚是要挨的。嗯，扫平吴三桂，看样子确实不是一年半载的事儿。朕有些心切。皇上，但毕竟朝廷是以全国第一御，熬下去，吴三桂必败。禀皇上，善败将军又要出言无忌了。说吧。说出来，大伙儿一块儿议议。这战局如此不利，原因众多。到目前为止，朝廷仍然只信任满八旗，不信任汉军，禁止汉将统兵作战。可是满八旗兵马有限不说，王公贵族也奢侈已久，将士们居功自傲，而吴三桂的部下多为百战余生，所率兵马也一直在边关剿匪。20年来不曾有一日卸甲，两者相敌，自然是吴三桂占上风。臣建议朝廷应改变统兵方略，选择一些能征善战的汉将授以重任，让他们率领汉八旗出战。此外，江南水网不以满八旗骏马，更以刀剑水船，这正是南方汉军所长啊。
沛公啊，汉军出战吴三桂会不会是抱薪救火呢？万一他们要是临阵倒戈，反被吴三桂所用了，须知吴三桂原本就以反清复明号召天下的，朝廷重用汉兵汉将，不可不防啊。苏中堂，那朱国治是满还是汉？魏成模是满还是汉？他们不都为大清壮烈献身了吗？皇上是天下万民之皇上，不是满族之皇上。如果朝廷是满汉为亲疏，信不过汉将，那只能是自取其短了。哎，这一点朕有同感。天下万民，汉人占了八成，如果他们一致反清的话，咱们满族根本进不了山海关。你们知道汉人为什么愿与朝廷一体吗？就是因为跟着朝廷有太平日子过，跟着叛军则终无善过。朕即刻下旨调集汉八旗及露营兵勇出战吴三桂。哎，沛公啊，接着说你的。这目前朝廷之所以久战不下，也因为甘陕的王辅臣牵制了朝廷十万大军。如果有什么办法能让王辅臣按兵不动三个月，那朝廷就可以召回数万精锐，另成一支骑兵专攻吴三桂，必获全胜啊。主意虽好，可如何使王辅臣按兵不动呢？他不是有个儿子王其贞在皇上手里吗？皇上为何不用一用呢？朕把他留在京城做官，就是为了不备之需啊。是是，一上两策虽好，可远水不救近火呀。皇上，察哈尔王叛军的队伍距京城已经不足百里了。哎，朕有个主意。朝廷还有数万虎狼之师没有用呢，这数万虎狼之师就在老祖宗的绣馆里，朕现在就去。孙儿啊，你说对了，我这辈子没攒下金，没攒下银，就是攒下了人心了。五十年呐，这些奴才个个都混成了王公贵戚了。就连奴才的奴才都坐上主子爷了，谁家的院里没有百八十个家丁啊？嗯，哦，洞庭啊，奴才在。我写的那些帖子呀，你快着马分头送出去，赶明儿啊日落之前要他们进宫，我请他们喝茶。这，老祖宗。嗯。我想酒还是要备几坛子的吧。不，就喝茶。哈。嗯。老祖宗那边好热闹啊。朕要是也有一批老祖宗那样的异姓兄弟就好了。皇上，这是老祖宗的驭人之术啊。是啊，朕又跟老祖宗学了一招。哎，老祖宗请他的客，咱们也该请朕的客。这大伙儿都坐吧，坐吧。谢太皇。哎呀，我在宫里啊这么多年了，从来没这么热闹过，高兴啊。嗯，坐坐坐啊，坐啊，坐吧，都坐下啊。啊，看茶啊，看茶。
喝茶，喝茶。大老远的把大伙儿请来，就赏一碗茶喝，为什么呢？大家知道大清国危在旦夕呀，有难呐。大伙儿如果不保大清，咱们呐很快连这碗茶都喝不成了。嗯，是吧？是不是？是是是是，真是大人有一组。太皇太后，在座的这些人呐，说到根上都是您的家奴啊。我们这些人呐，跟太后是大断骨头连着筋呢。啊，您有什么旨意，只管吩咐吧。哎，对呀，哎，老祖宗您就下旨吧。咱是要人有人，要银子有银子，这实在不够啊，咱们还有这条老命呢。对呀，对呀，是啊。老祖宗，下旨吧，您下旨就下旨吧。好，都坐下，下旨吧，坐下，坐，啊，坐下。啊，我呀，谢谢你们了。好啊。我就开口相借了。我要你们大伙儿啊，把自个儿的院士、兵俑、家奴、用工，通通都借给我。我要组成一支虎狼之师，我要打败察哈尔的叛军。听清楚了吗？你们大家要是乐意的话，明天晚上日落之前，就让你们的这些家奴们自个儿带上啊兵器，到这个南海的兵营集中。如果不乐意的话，我也不怨你们。等会儿把这碗茶喝完了，咱们也就恩怨两绝了。你们到底是乐意不乐意呀？你们到底是吭个声儿点个头啊？领旨。主子，内廷侍卫传旨来了。哦，奉旨。请户部右侍郎王吉珍入宫品茶。臣领旨。魏大人，罪臣在家等死已经半个多月了，怎么皇上这个时候才想起来呢？哦，王大人您多心了，皇上只是请您进宫品茶。喝茶？罪臣在家度日如年，不奉旨还不敢死。今儿个，哎，总算有人请我喝茶了。坐，谢皇上。王吉珍啊，最近西北方面有没有家书啊？禀皇上，自从三藩为乱，父亲再无信来。想你父亲吗？家父首先是天子之臣，其次才是在下之父。啊，朕想问问你，如果你父王辅臣举兵为乱的话，你何去何从呢？在下当守臣子之节，与父亲决一。这话朕听了舒服，但是朕并不信以为真。吴三桂之子吴应熊也算是皇亲国戚了，可是吴三桂一反，吴应熊照样夜袭皇宫，取朕与老祖宗的首级。皇上啊，坐。谢皇上。笔墨伺候。王吉珍，
朕要给你父亲王辅臣写一封书信，劳你代笔。朕爱卿如面，而今爱卿音容笑貌仍在朕的眼前。你坐拥雄兵，虎视西北，窥测天下，满朝大臣都料定王辅臣必反，独有朕以为未必，所以今天借令郎之笔送你两句话。其一，朕必胜，吴三桂必败。其二嘛，你无论何时来归，朕将抛弃前嫌，出宫远迎，因为你是国家之栋梁，朝廷之忠臣。钦此。皇上，姬朕呐，如果你父亲执意要造反的话，你只管带兵来打。在此之前，朕仍将视你们父子为朕的异姓骨肉。谢皇上。东庭，传裴公。皇上。啊，裴公啊，哎，正好陪朕走走。裴公啊，你不是一直主张用汉将统兵吗？你可有什么人选呢？啊，臣以为湖州总兵刘进雄似可斟酌。嗯，是个忠勇之将，但谋略欠缺。还有吗？浙江提督吴子山。久经沙场，可惜岁数太大了。皇上定是心里有数了，请皇上示下。沛公啊，朝廷的第一汉将便是你周培公啊。哎，皇上，臣没打过仗啊。什么叫没打过仗？朕不是也是头一遭当皇帝吗？朕还要给你配一个助手，土海，他可是打了半辈子仗的。他是员沙场老将，眼下到处金戈铁马的，他没仗打，浑身就痒痒。臣愿意辅助土海将军。不，你是主将，他是副将，他做你的助手。这，哎，皇上。停着停着，站好了站好了，都站好了。太过了，打不了仗。各营列队，准备操练。王爷卖命，拿银子来，没银子也不伺候。哎，大伙不伺候，打个屁的仗，嫖个妞都不够，是不是？说什么呢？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！现在我那个不着，不着不着，别听他的，别听他的。哎，咱们去，大将军，各营集结完毕，请大将军示驾。好。嘿，是个唱戏的小生啊！这堆里爬出来的，连毛都没有。哎，没毛啊，有白脸。让开，让开，让，让开，让开。哎，三哥说一说。是是。让开，让开。哎，对。站住！三哥说，本将军令是某师初刻集合。为何来迟？啊，你认得爷是谁吗？认得。你是二等伯侯如海，你娘给太皇太后梳过十八年的头。可是你认得本将吗？认得军法吗？你从蛋壳里孵出来才几天呢？才几天呢？
也敢来教训我？我告诉你，我把我奴才都送给老祖宗了啊！我今儿个也替老祖宗打仗来了啊！我今儿本不该来的。哎，可爷在家里闷得慌，想出去杀几个人，杀几个人，散散心的。军法无情，凡违命迟到者，一律斩首。来人，在，退下，斩了。是。